炼乳，还有这是胡椒粉，对，然后白鸽蛋，哦、这边就是都要的，嗯、胡椒粉、芥末酱、杏仁油、炼乳、蛋。后面那个小罐子，柠檬汁，柠檬汁，对，柠檬汁也是自己做的，当然自己挤就好啊。敲一颗蛋黄，叫你可以使唤小帮手，对啊，小帮手，对，小帮手，小帮手都没吃东西去弄，所以蛋黄酱是可以录哈，可以可以，没关系，这个网络你找也是一堆蛋黄酱，但不是你讲的，这样听起来没有心里很舒服。蛋黄一个，蛋黄，我有人要你，我已经习惯不被人家理。法式芥末酱，大勺蛋黄一个，法式芥末酱一张，芥末，然后炼乳一大匙，然后柠檬汁，柠檬汁一样一大匙，盐巴四分之一小匙，然后胡椒。你要白胡椒或黑胡椒都可以，但是要像这种细的，一样四分之一小匙，好，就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就先把它打一打。这可以用那个电动的打吗？可以啊，没有电动就用电动，而且这个碗平的比较好用，嗯，对，这个碗比较不好用。然后杏仁油100ml。所以刚刚那些先混匀才要加盐，对，一定要先混匀哦，要不然你会有水分子。像这个杏仁油就不用放这个香，就一般、嗯、可以常温，可以常温，对，但是最好是大概3个月以内把它吃完。那你如果要吃超过3个月，就放冰箱，它不会凝结，因为它77%的那个 omega 9不饱和脂肪。嗯，最好是2天吃。哇，2天，所以你做一颗蛋就好了。不要做那么多，然后100ml这样子，就一次把它吃完。对，然后一开始油下去的时候要很慢。如果做了没有马上吃完放冰箱，应该可以比较久。就是1-2天一定要吃，因为它有生蛋黄。不要做太多，就是其实就是要吃现做，顶多放个2天这样子。要全乳化以后才可以再加下一次。有啊，之前亚麻仁油，可是亚麻仁油的味道没那么好。哎，对哦，我好像是用亚麻仁油，对，它的味道不会那么好，用杏仁油它就很对味。这也是你最多的，最主要就是乳化，对，其实也会，你有电动的话就很方便。知道怎么做，但是懒得变。先把它收起来，要用的时候再说。不能够100ml直接倒。不行，那你完全没办法乳化进去了。用电动也不行吗？可以，也不行。也不会。你就是分几次就对了。然后要每一次都完全像这样子乳化差不多的时候，才可以再做下次。那你刚下去是什么样？刚下去它是。就分开啊，你会看到那样啊，没有，就这样子啊，会看得到透明的油啊。那你就是要把它拌匀，其实是很简单啊，就是搅搅搅这样而已。就是要有一个都很简单，你愿意做。可是有一个助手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简单的。我在家常做这一个，我还从来没做过。所以刚刚那个油是多少？100。100ml。100怎么可以倒那么久？你要慢慢倒。你要10ml倒，或15ml，没有15ml。因为你倒很多，你要更花力气去倒它。对啊，就是要把它全部均匀才能。我怎么觉得好像倒不完？不会啦，快就好。打的那没酱，开点酱。开也会手酸的。你设备不充足啊，你应该架着，当场做完就差不多了。对，然后就这样子，冰过以后它会稍微再浓稠一点。那它的应用是什么？等一下你就要知道它的应用。哦，好。这是我啊，来，大家拿着看要怎么分。哦，用粘的，一根一根这样子。对啊，就粘啊。对，来，就这样。
就是沾那个生菜棒。嗯嗯。可以直接这样沾下去吗？没有。第二口就不行了，第一口可以了。第一口没关系吧？我吃。其实那个沙拉都可以用啊，叶菜类的沙拉用这个也好。还是他们要用他们的杯子。然后我跟你讲，如果你们喜欢，你们自己这样，喜欢吃的话，就加一点番茄酱下去就可以。你们自己弄，这边没有。刚刚是因为蛮好吃的，老师听到你的名字，但是你从来不出现在影片，我在想说要不要把你带进来。扫一下 QR Code， 还有更多有趣的影片可以看哦。